我今天跟你谈路易菲斯的版权问题。这么说，你想另起炉灶？对，你说对了。路易菲斯的品牌是公司的无形资产。对不起，站在公司的立场，我没有权利把它卖给任何人。路易菲斯不是被我击垮了吗？我想它不再是什么无形资产，而是你的负担吧。我从来没有说过路易菲斯是公司的负担，它只不过现在陷入了一个品牌的低潮期。GUCCI在汤姆·福特入主之前，它也是一个被人看扁、死气沉沉的品牌。一凯，如果你还念我们同学一场的话，就请把版权让给我吧。路易菲斯对你算不了什么，可对我和安娜却是全部啊。她是我们的孩子，我求求你了。既然你这么说了，我也不能说什么。我会把你的意见向总部反映，但是原则上讲，路易菲斯的品牌是不会卖的，这样违背我们收购路易菲斯的初衷。不过我会说服公司把路易菲斯的使用权转给你。多谢。希望你能够做到。反正伸头是一刀，缩头也是一刀，我顾不了那么多了。我一定要拿回路易菲斯，绝不让他沦为副牌，绝不。你为什么总是一条道走到黑呢？难道你就不考虑考虑我的方案吗？一条道走到黑是他，不是我。你应该对他说，不应该对我说。玉凯起码说对了一个事实，我们路易菲斯一直在亏损。你说什么？我觉得你很陌生啊。面对现实吧，汉斯。
如果你的亲生孩子被绑架了，你还在乎钱吗？这没有可比性，这是两码事。不对，这是一回事。路易菲斯是我们的孩子，我们一手带大的孩子，他现在出问题了，就抛弃他。我真没想到你是个狠心的母亲。路易菲斯只是一个品牌，不是我们的孩子。汉斯，你不要介入太多的私人感情，对我们的品牌没有正面的帮助。好，我问你，我在你心目中也是品牌吗？啊，我在你心目中是什么品牌啊？想进就进，想出就出，你说。你住手！我真不明白，为什么人越成功，就越是脆弱，越是想拥有，就越怕失去。当初我们一无所有来到巴黎，那个坚强勇敢的汉斯哪里去了？我很难过，真的。玉凯，你能放了汉斯，放了我吗？不。希望这个物人能弥补我当年给你造成的伤害，这样可以了吗？想补偿是吧？保守了，要是让我设计这件衣服呢，我会把下摆剪得更短一点，而且采用散式方法，这样看起来感觉更加飘逸。这个嘛，我用 PVC。 笑什么呀？不是，我真没想到我们兰妮小姐居然是个动物保护主义者。请问一下，那个 PVC 是什么东西？就像我没想到你是星汉集团的少东家。你是不是很后悔没追我？没关系啊，现在来得及。我一直在奇怪一件事儿，像你这样的货色居然能混到路易菲斯当艺术总监。现在我终于明白了，原来你不过是靠你老爸。怎么很羡慕啊？不如你嫁给我，那我爸不就是你爸了？可惜我对嫁入豪门一点兴趣都没有。你只想显得自己特殊罢了。你不是也为了显得自己特殊而刻意隐瞒少东家的身份吗？不过你这个情节在电视剧里早就用烂了，一点创意都没有。我问你件事啊，你是不是经常坐在那里跟那些衣服说话？
跟你有关系吗？没有，这是你去想象一下，如果明天我来这里跟大家讲这个事情，会不会成为全公司最具传播力的笑话啊？你敢？我差点忘了，你学服装设计的，你是不是觉得来公司当秘书特别埋没人才，所以你才来这里跟衣服聊天？不过没关系，假如你巴结我的话，或许我可以考虑把你调入设计部。好，那我巴结你好不好？你肚子饿不？请你吃顿饭。你看在我是艺术总监的份上，给我个面子，和我吃顿饭吧，好吧？拜托。
别难受。我只是想拍出点新意，难道这也不行吗？那你说，村上隆 TLV 的包包上面乱画些涂鸦，有什么意义？凭什么会受欢迎？可是你要知道，新意不是误打误撞撞出来的。你这样下去，你的勇气只会给你惹更多的麻烦。不管你承不承认，你有今天的位置，只因为你有个好爸爸。其实还有很多东西都需要你去学。我说完了，再见。汉斯，汉斯，汉斯。你知道吗？我们国内有一句话叫男女都不醉，房间没人睡。如果我不醉，请问你是谁？我敢打赌，你现在肯定不知道我是谁。我是谁？我是谁啊？我叫什么名字？你叫汉斯，很斯，汉斯。瑜伽，瑜伽，瑜伽。瑜伽，瑜伽。你一定要记得，你答应我，一定会让我走红的，你一定会让我走红的，是不是？嗯，我看中的，没问题，肯定会走红的。嗯，我去拿酒。瑜伽，瑜伽。喂，汉，有电话啊，喂，你是，汉斯，我们这是在哪儿啊？在哪儿？保利酒店。你好，请麻烦帮我查一下陈汉斯先生在哪住吗？哦，我帮你查一下，好像是在1301房，坐那边的电梯就可以上去了。谢谢，谢谢。Thank you.
怎么玩够了？睡饱了？知道回家了？我问你，你要去哪里？这样不是更好？你不是更自由了吗？我走了，你想什么时候回家就什么时候回家，想去哪里就去哪里，这样不是更好吗？你说什么？你有病啊！你想跟他走？我跟谁走啊？你不要恶人先告状好不好？李安娜，你还在我面前演戏啊？又演到什么时候啊？你以为我不知道啊？自从他来了以后，你就魂不守舍，你以为我不知道啊？你无聊？我无聊？还是你无情啊？你怎么这样对待我的？我怎么对你了？那你又是怎么对我的呢？我不让你走。你放手啊！我现在不想见到你，我现在想一个人出去静静，不行吗？你走啊，有胆量你走啊。先别急着握手，给我走了以后再打开看，我保证你看了马上能头脑提神。我最后送你一句海明威的名言，你可以打倒我，但不能永远的消灭我。嗯，陈暗司这招太狠了。现在离时装周不到3个月的时间了，到哪儿找设计师救急啊？
再说又是新品牌，从设计到制版打样到市场调研，哎呀，真是千头万绪啊。要按照今天这种情况来看，今年的时装秀肯定是赶不上了。哎，也不知道我巴黎的处女秀要等到什么时候啊。说实在的，我真为玉总担心。首先，我要非常感谢各位，不计酬劳、不计得失的跟随着我。这份患难友谊，我陈汉斯终生难忘。路易菲斯是我们大家的孩子，绝不允许任何人玷污他的纯洁。我相信，低潮会很快过去。路易菲斯仍将是有活力、有希望的品牌。最后，请允许我借用我们敌人的话，让我们共同配合，打好这场硬仗。各位，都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哎，你们都在家？雨佳，你真要到陈汉斯那儿？什么？你要跳槽到汉斯的公司里去？汉斯说让我担任这次时装周的主秀。那就是说你那天晚上没回来就是跟他在一起了？你不要把我想歪了，我们那天只是喝多了，什么事情都没有发生。反正我知道做人要讲良心。雨佳，你仔细想想，当初要不是玉凯力荐你，你进得了路易菲斯吗？现在公司出了这么大的事儿，汉斯把所有的设计师都带走了，这时候你忍心离开吗？雨佳，你也别太势利眼了吧，我们做人是要讲良心的。医生，你说对了，我来巴黎就是为了要出人头地的，谁能让我出人头地，我就和谁在一起。在这里，我们的一步就是别人的三步，这样我们才能赶上别人。雨佳，我们三姐妹好不容易到一家公司工作，你就一点都不珍惜吗？兰妮姐，你别再劝我了，我决定的事情是不会再改变的了。坦白的讲，我不是很看好A18。玉凯也说过他要走的是中低档路线，也就是说在大卖场里卖的那种，而汉斯的路易菲斯走的是高级时装的路线，两个档次可是不一样的。玉总，玉总，发烧了，玉总。安娜，是你吗？我是兰妮。
汉斯，你是我朋友，你为什么抢走安娜？先生，你要去哪里啊？我要回公司。可你还得输液。用不着谢谢洗漱的女儿。Merci， 谢谢。小姐，门先生没有输完液就走了。什么？你和杜娜太晚夜。啊，谢谢。L'entreprise connaît en ce moment une situation des plus critiques. Organisons donc au plus vite un département design. Eric, vérifie tout de suite qu'en est-il des dossiers clients, des logiciels de design et du système informatique. Si besoin est, on leur fera un procès. Je m'en occupe. Peter, aide-moi à contacter les chasseurs de têtes, leur dire que l'on a vite besoin de nombreux chefs designers et obtenir leur conseil. D'accord.就对了，那我马上去。好，好，激动了？还没有上班。什么？公司出了这么大的事，他跟没事人似的。玉总，回声报来电话了，说要采访你，他们好像嗅到了什么，你看要不要回绝他们呀？不，你去帮我约。这次我要反向操作，利用媒体把我们 A18 的产品推出去，这都帮我们省了一大笔广告费。好，我就去办。好。哎，玉总，我从来没见过像你这么不爱惜身体的，你为什么从医院跑了？我没事，帮我泡杯热茶。一杯热茶根本解决不了问题，你现在需要去医院知道吗？我现在没有时间，我在跟时间赛跑。安妮，你马上跟我去波顿饭店，我约了 MP 总裁，我有事要准备一下。玉总，哎，玉总，玉总，玉总，快扶他起来送医院。楚州啊，你们老板的身体好点了吗？好多了，不过还需要静养一段时间。买这么多东西给你老板吃啊？我先走了。中国人在巴黎掀起一场时装战争，陈汉斯率路易菲斯出走，与旧东家新品牌 A18 打擂台。这些记者真会写。别看了，吃点东西吧。嗯。喝点粥。我自己来。你一只手不方便，还是我来吧。不好意思。没什么不好意思的。我想你尽快好起来，公司缺不了你。烫吗？不烫。玉总，我可以问你个问题吗？可以。为什么要叫 A18 呢？我想这一定有含义的，对吗？那你说有什么含义？我不知道，所以才问你啊。来对地方了。哦。怎么还拿花过来？这么客气啊？没有没有。继续。来，给你看报纸。还有一点，你都吃了吧。哟，都上报了。路易菲斯和 A18 打擂台，双方都背水一战，输不起。
中国将加快进军国际时装界的脚步。你过来。转过去。的新产品 A18 能否超越路易菲斯，这是一场战役。我们是非打不可，而且也非赢不可。哇、哦、果然是 A 型血啊，骨子里面都充满了胜利的欲望啊。你就知道损我，一点忙都帮不上。哎，我有一个人选。谁呀、啊、兰尼啊。喂，兰妮怎么了？她对服装设计特别有感觉，特别有研究，我已经跟她聊过几次了，相信我绝对没错的。哼，你把一个一天服装设计经验都没有的推荐给我啊？啊，齐翔，你可以跟我开玩笑，可是不能拿我的新产品开玩笑，知道吗？这可是千万欧元的大生意，如果要是砸了，你跟我都吃不了兜着走。他怎么会没有服装设计经验呢？我告诉你，几年前他得过一个中国服装设计大奖。嗯，你还挺了解他的。而且如果爸知道你用了一个国内背景的设计师，他一定特别高兴。你知道他老人家最喜欢用国货了吗？可这里是巴黎，不是国内。机会对于每一个人来说只有一次，我输不起。你试一下嘛，我拜托你。OK， 好了，齐翔，你把精力都用在工作上好不好？嗯。我不在公司的日子里，你要多担待些。哦。公司的人也都知道你的身份。嗯。你没有压力，我还有压力。是。好不好？嗯。你要给我争口气，知道吗？你要给我争气。兰妮，对不起啊，你天太凉了，我给玉总送件衣服。啊，谢谢啊，细心的姑娘，啊，你眼光真不错，请的好秘书。你们聊吧，我回去了。哎，兰妮，时间不早了，你们也该离开了。我让齐翔送你回去。不用了，我自己回去就行了。总经理都发话了，不送不行了吧？我说了不用。你就让他送你回去吧。你一个人走，我不放心。嗯，嗯。你跟玉总瞎说什么呢？什么瞎说啊？你听见什么了？我可没你那么没心没肺、没脸没皮。哇，怎么骂人啊？哼！我跟你说，我没那么大的头，我不敢戴那么大的帽子。拜托你以后开口之前先掂量一下，别总说些不着四六的话。哼，我提一下就把你吓成这样。哎，说真的，那天你说的话呢，特别启发我。我发现我对时尚还真的不了解，所以这几天呢，我闭门苦读。翻过的时尚杂志，哇，乐起来比你人都高、啊。你要是不信，随便考考我，啊？我告诉你，我今天给玉总送吃的，完全是出于下属对上级的正常关心，没有其他意思。你不要在玉总面前胡说八道，他以为我设计好的呢，那我成什么了？
我有那么深的城府吗？哼，我看还真有那么一点啊。你什么意思啊？没什么意思，没什么意思。哎，你不要在这儿此地无银三百两好不好？其实呢，下属对上级表示爱慕，那也很正常的。越说越过分了你。哎，要是哪天我也生病了，真希望有人也给我喂粥喝。美的你。我跟你开玩笑的。我说有你这么开玩笑的吗？停车，我要下车。喂，这是高速公路。担任邱伟的首席设计师，那个时候他多大了？才24岁，跟你同龄啊。在我心底开满了鲜花，仔细读着你的脸，是童话书里的容颜，一滴一点沧海一片，你是苦心的那般，你是我不变的爱恋，就算月亮再美也不换，有了你浮分飞迁，多谢了誓言，追随你到永远，无论失去多少流年，牵着的手不改变，仔细读着你的脸，仔细读着你的脸，是前世记住的容颜，天天岁岁年年，岁岁年年，是我苦心的那般，你是我不变的爱恋，就算月亮再美也不换，有了你才懂前缘，多谢了你不改变，有了你浮分飞迁，多谢了你的誓言，真的心甘。